嘛，就是有请这个中山银行大学财经分行的廖树林老廖教授，来为咱来推荐推荐，今仔日要发表什么消息啊？吼，咱也是我先来欢迎廖教授。各位爱好咱台语文的朋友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啊，我是廖树林，当然嘛，足欢喜的吼，包括我听讲，咱的董事长。头一遍来参加咱个活动吼，啊，伊特别国外听听吼，拢挂心咱个所有个物件吼，啊，今日真欢喜，特别遮有即个机会来甲各位介绍，甚至推荐即本新册，啊，即本新册是林桂良先生今年度，今年算是旧年度吼。去年度得到阮阿 Q 奖，长篇小说奖。以前呢，阮这个阿 Q 奖吼，已经做加十年，啊，逐年吼，拢有诗、有散文、有小说。第二年，啊，去年吼，阮参禅讲吼，完全无输，干那要选一本好，吼，啊，选一本吼，啊，担当可以，可以入去，啊，足欢喜的。当算的，啊，佫算了袂歹，啊，今仔日把一本册印出来吼，做参考。咱大家拢知影，这个文学作家自古以来，全世界所有文学作家写作品，唔是要写予别人看，要写予家己的人看。台语人要写作品，当然嘛是爱予捌台语的人看。若袂晓台语，就看无啊；若袂晓台语，嘛无法度通写台语文啦。有真侪人讲吼，啊，阮台语的物件，人拢看无啦。啊，恁若袂晓，袂晓写这個，袂晓写迄，哦，这个，恁若当咧推销迄个音标，我讲无影啦。阮若无咧推销什么音标，阮是哪咧推销啥？咧推销台语，如。八零年代开始，咱台湾人感觉讲吼，啊，台语落去消失啊，台语落去死去啊，所以咱有一波的，战后一波的足重要的台湾母语进文档，要学进文档，就是讲要培养咱的母语，培养咱的母语。啊，台湾的母语自战后其实日本时代差不多，去用咱个差不多啊吼，啊，战后。国语政策推行落去了，咱讲台语袂使，讲客语袂使，阮自民语嘛袂使，甚至阮自民伊个家己个名，我爱改做汉名，有够可怜。啊，咱八零年代开始，咱一步啊一步推动这个母语运动，母语运动自讲台语，一直甲讲这台语吼，若无用写袂使，啊写台语文，啊写台语文就是呾写。普通文啊，尔爱当写作咱个文学作品，写诗、写散文、写短篇个小说、写长篇个小说、写戏剧。啊，经过咱这个一年半年个这个拍拼吼，咱大部分拢会当成就啊。特别国大下，台湾国大下，两千年以后啊，真侪台湾语文学个。啊，这正十年以来吼，咱会教真侪大学生，啊嘛培养真侪研究者吼。啊，从头拄啊，陈家豪就是阮台中啊，台中教育大学出了个学生，即摆过来台师大台湾所继续落去。啊，所以台语毋仅是咱普通的生活语言而已。台语经过咱一波安尼，一波这比赛吼，台语应当摆上台面啦吼，摆上台面上啊，咱会当来做真好的这个文学作品啊，文学作品啊。特别听除了要甲林桂良先生恭喜伊的作品获奖，其实我想要讲的是，我要感谢。感谢你做这么好的作品，把咱留下来。各位知影，虽然两千年以后，咱有
咧推动即大学诶台语文的台语文学的啊，咱台湾下嘛咧足声呀，大家拢咧研究，拢咧写，啊唔过咧，啊唔过，咱若注意看，咱若注意看咱的文学作品，台湾的文学作品，咱华语写的文学作品，咱拢会感觉有一个感觉，一个感觉就是讲，哎呦，啊这样吼。用花纹，花纹，咱中文咱拢看有啊。啊，不过这花纹写的诗、散文、小说，这内底上大的共同的特点是啥？无台湾，无台湾味。咱看无，看无关系啊。我头先讲过啊，全世界自有人类以来，写作品是要写我家己看有的。为什么看有？为了看到讲哦，咱家己的生活是啥？咱家己的文化是啥？咱家己的感情是啥？啊，是桂荣先生，今年那是起码是写了呀，吼，伊写迄个文章在里面，哦，啊，今仔日特别特别只即即本作品内底吼，除了哈克一本得奖的作品以外，伊嘛啊进行是得奖的。台语小说的作品来合合作一对，我拄仔看，进前迄两篇嘛得奖，啊，有一个点是啥？有一个点是拢有补助，一篇是失落的补助，一篇是阿嬷的补助，啊，甲一篇读起，我讲，这本小说，这本台语文学作品。会使成做咱台语文学的宝藏，因为伊有写出来，有出版，啊，大家去遐看，大家安尼去遐讨论的时阵，伊有保存咱台湾人的生活，台湾人的文化，上重要是保存咱台湾人的语言。特别遐，嘛要祝贺李桂荣先生哦，继续不再写较好的作品。那么，感谢各位。